Say my baby, my baby， 你所有疲惫都有我安慰。再冲一杯咖啡，我越是生活对门考验考验，越是向我说声甘愿甘愿，这一起向前向前。艺人炎亚纶今年不仅担任台南跨年演唱会主持人，更带来压轴表演。艺人带来许多不同语言的经典歌曲，让歌迷一饱耳福。爱情无爱又无趣，竟然走得下去，爱到无趣离去，这是你的定律。我不适合你，也不适应你，你的世界没什么虚，那就难怪我是台南跨年夜压轴登场，带大家一起迎接2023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